这就是内洞，啊，你哦，人加税哦，这个现在比较晚一些。如果说早一点的话，哎，好啦，看哦，南瓜这的就可以了。啊，你有看到你家己无？啊，这个是这个地方，还有票规定，现在有收到，所以有门票在这个地啊。OK， 啊，门票它的价钱在这里。好了，OK， 我们可以进去了。等一下进入那栋森林公园玩，好久没来了。转一圈。没有转一圈，转我转一圈，我你这个串联好，路在遮，对啊，路有无啦，这么路还是你家的心情都按这出来。哦，在家。哦，这样哦，对啊，我喜欢你。我就希望等到5月31日哦，星期天，今天天气不错，26度到30度左右，还蛮适合全家人出来爬山的。今天带着我丈人跟丈母娘，他们也蛮久没出来山上走走了。哎，趁着现在还能动。哎，他们现在那个体能下降，现在要训练一下，出来外面走走。那先到乌来的内洞瀑布，到这边来吸收芬多精、负离子，这对身体有益。好，顺便训练一下，看看他们的脚力现在还行不行？哎，就这样子。等下我们就慢慢走上去吧。好啦，这一段进入这个林荫大道了，再拍摄一小段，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内洞的道路，走起来很舒服。你看那片山苏，好像那个自动会动的那样的感觉，有没有？蝴蝶，小姐，旁边有一个像叶片的蝴蝶。老婆，你看蝴蝶，它很像叶片，有没有？对啊，黄色，好像枯叶，有没有？它的保护色。这是内洞的下沉瀑布，看起来还蛮漂亮的，很多人哦都在这边看瀑布。很舒服的天气，这流水非常的清澈，有管制就是不一样。有看到小鱼吗？我有看到哦。是东城的瀑布了，看起来这个地方负离子很多，感觉到不同的空气。底下的鱼很多哦。水下去的地方，其实在侧面看得出来蛮壮观的。你爬了，进来对吧？
对啊，就是玩立桨啊，真不错哎、哦。那风吹起来凉凉的呢。我要这样子。哦，在喝咖啡。猫咪哦，好棒！玩一玩到公园来泡咖啡。猫咪，看这个好漂亮。我无讲来录啊，我自己录啊。对，你也懂啦。熊熊，台湾黑熊。